各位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热线12，我是朝东。今天我们将重点关注以下内容：健康讲座实为保健品推销会，退休民警卧底，协助警方打掉一个专坑老年人的诈骗团伙。10000元的收藏品，专家估值竟然是高达10000元，你以为是惊喜，其实是套路。稍后我们一起来揭开收藏品拍卖背后的秘密。手机到了，那么儿童交通安全尤为重要。车水马龙中，我们如何为孩子架起安全网？更多内容稍后带来。首先来看今天的热线发布。针对当前互联网机票销售中出现的搭售等不规范行为，中国民用航空局近期公布的《公共航空运输旅客服务管理规定》征求意见稿明确规范，承运人及航空销售代理人禁止默认搭售行为，以此保护旅客的知情权和自主选择权不受侵犯。因承运人原因导致航班取消延误，或旅客因伤病要求客票改期，或因死亡要求退票，不得收取变更费用和票价差额。教育部相关负责人在日前召开的关于全国基础教育工作会新闻通气会上表示，将加快教师惩戒权实施细则的研制和出台，明确教师教育惩戒权的实施范围、程度、形式，解决一些学校老师对学生不敢管、不愿管、放任管理，以及个别老师惩戒过度、不善管、不当管理等两方面的问题。在湖北武汉有这样一种保健品，号称啊吃了之后不但能够治疗高血压、糖尿病，甚至从此以后可以不用再去医院治病了。那这样的宣传口号呢，在大多数人看来简直就是天方夜谭，可是偏偏就有那么多的老年人觉得这事儿是真的。好了，来，孙大爷，这样啊，来听我的口令，左手卡片，右手钱，拿在手上，来。左手卡片，右手钱，拿在手上啊！我告诉大家，在健康长寿这条道路上，你越是舍不得花钱的，我就越让你花钱；你越是舍得花钱的，我就越愿意扶持你、援助你、帮助你、照顾你。这90块钱，我问问大家，如果我要收了，你们说该不该收？该不该？慷慨激昂的演讲，兴奋激动的听众，加油呐喊的工作人员，画面中的这番热火朝天的场景，其实是一个名叫武汉爱之康健康管理有限公司的健康讲座现场。讲台上的男子自称是国内某知名医学专家，他卖力地推销着爱之康公司销售的一款保健产品。这个宝贝被国际医学界，特别是美国人想研究它，就给他戴了一顶高帽，把它称之为东方的神奇宝贝，说这是中国带给全世界的第五大发明。这位医学专家口中的世界第五大发明叫做单活胶囊，家住湖北省武汉市江岸区的赵婆婆就曾服用过这款产品，她也是这家公司的老客户了。从2016年开始，她已经陆陆续续地购买了数万元的保健品。那个菜场那里，他们的总是在那发宣传单，反正为了身体和健康，他们在那里什么举办那个健康课，什么时间呢？去了以后就送多少个鸡蛋。参加了几次健康讲座后，赵婆婆发现除了普及健康养老方面的知识外，爱之康公司还经常会把这些健康讲座变成他们的商品推销会，而他们所推荐的保健品个个可谓是神乎其神，包治百病。就是现在没得诈病的老人家，你就从现在开始，你就给我好好的只购买了2个周期，我跟你科学的来讲，9年以内你肯定不会得大病，不得重病，不上医院。爱之康公司销售的这些保健品价格不菲，从数千元到上万元不等。尽管如此，在这场健康讲座上，赵婆婆毫不犹豫地购买了3980元的保健品，来改善困扰自己多年的失眠问题。但是，爱之康公司销售的这些保健品真的有这么神吗？吃了也没有作用，好像也没有什么坏处啊。对，我的睡眠不好。这是小便上起夜次数都没有改善。带着疑问，赵婆婆咨询了爱之康公司的售后人员。他就说跟个人体质不同，就是有的就来得慢一些，总是跟我这样说。许多老年人呢，服用了这家公司的保健品之后，自己的身体状态非但没有改善，
反而呢，因为过度相信这样的保健品的疗效，不及时就医，耽误了病情。也正是因为这样，举报这家公司的电话也是越来越多。通过查询，警方发现爱之康健康管理有限公司是一家在工商局有正规备案的企业。根据报案人提供的信息，警方来到了公司所在的写字楼内。民警发现，这个写字楼中的17、18层其实只是爱之康公司的两个办公地点，在这栋大楼里应该还隐藏着他们组织讲座、进行保健品销售的场所。就发现在顶楼啊，他们还有大会议室。那么所有的老人来了这个公司之后，就直接被他们带到21楼的一个会议室里面讲课。讲课呢是封闭式的，他把这个门呢关得很严，而且门口有人把守，就相当于开黑会的形式。与此同时，警方将爱之康公司售卖给被害人的保健品拿到相关机构进行鉴定。鉴定结果显示，这些动辄上万元的保健品根本不具备任何治疗功能。那么，这家爱之康健康管理有限公司很可能涉嫌诈骗。但办案人员并没有对这家公司展开直接的行动，因为眼下警方所有关于爱之康公司诈骗老人的推测，还需要切实的证据支撑。有多名受骗群众表示，爱之康公司诈骗他们的主要形式就是在健康讲座上售卖保健品。那么，警方最好的取证方式就是打入这些健康讲座的内部，记录下他们整个行骗的过程。我们也请了我们一个退休的民警老陈，然后就装作被害人去领这个传单，然后一步一步的就打到他们会场里面。老陈很快被发展成了爱之康公司的在册会员，成为了诸多听众的一员。他用手中的录像设备记录下了爱之康公司的几场健康讲座的内容。昨天我记得您说的话，即使今天就算他们卖钱，我也要请听您的讲座，对不对？对的，为了世界健康，为了活动本身，有没有今天？有。更夸张的是，爱之康公司的工作人员还向台下的老人们介绍，他们正在筹备一个百岁老人计划，只要交付不菲的入会费，那么就能够轻轻松松活到百岁。我告诉你，别说89万，他就是89万9，他都值。问题是什么？问题是你有钱，你也买不到。如果不是我们有百岁寿星，培养百岁寿星这个绿国里面的大工程，没人给我们提供这个宝贝，大家说对不对？现场拍下的讲座画面给警方的行动提供了有力的证据。与此同时，办案人员也逐渐摸清了这个团伙的组织构架。经过查实，这家公司的实际控制人是刘某。在摸清了相关的情况之后，警方开始制定抓捕计划。我们根据手中掌握的现有证据，发现了他们这个公司一共有7个点，然后我们就组织了150名警力集中收网。目前我们核实的被害人有1000多人，涉案金额3000多万。在我们决定集中收网当天，查获犯罪嫌疑人80余名。我们通过他的银行流水以及一些账目，包括电子数据等，发现呢他们的售价虽然是2000到10000不等，但他们的成本可能只有售价的10分之1，甚至更低。据犯罪嫌疑人刘某交代，那些顶着知名专家、教授光环的讲师，其实都是他所雇佣的演员。至于演员们所科普的健康知识，其实全是脚本，真正有用的东西少之又少。为了榨取这些被害人的每一分钱，犯罪嫌疑人刘某给每一个老人都会配备一个所谓的老师。这个老师不像讲师那样直接推销产品，他们不断地打亲情牌、感情牌，博得老人的同情，诱导他们消费。时不时的会想打电话，甚至我们有很多老人的家都比自己子女打电话都多。正是利用了老年人防范意识弱、渴望健康的心态，让犯罪嫌疑人刘某等人能够长期四处招摇撞骗，获取巨额非法收益。警方提醒，这些保健品并不是药物，更没有什么延年益寿、恢复青春的效果。老年人们选择保健品时一定要谨慎，不要让自己因为对健康的渴望而陷入骗局。最近这些年呢，类似的保健品骗局屡屡的被曝光。然而呢，让人无奈的是，碰到这种事儿，家属的规劝显得非常的没有力度。在和骗子的较量当中，他们也是往往处于下风。下面我们要连线的是央广评论员白宇。
那专坑老人的保健品的骗局，在我们看来简直就是小儿科。为什么这么多的老年人还愿意选择相信呢？白宇，首先我们从这个心理学上面来讲啊，特别是这个中老年人和高龄老年人，那么大多数这样的年龄段的人呢，他对于健康的需求是不断增加的，同时呢，对于疾病的恐慌以及对于死亡的恐惧感也是在不断的增强。那么骗子呢，恰好是抓住了老年人的这样的一个心态进行招摇撞骗。所以第一点呢，其实我们是要提醒中老年朋友自己要有一个防范和辨别的意识。我们说到保健品，它实质上是什么呢？它是保健食品。但是食品不是药品，它并不能够进行有效的、有针对性的进行治疗，所以大家在这个辨别的时候啊，要加以辨认。那么第二呢，就是要满足老年人，特别是中老年人的他们这种对于健康的需求。有两个途径，第一个途径呢，是通过我们的医疗体制的改革呀，进一步的推进和完善我们的家庭医生的覆盖，能够让每一个片区里边的老年人都能够有相对应的这样的一个医护人员和他相互对应，有问题的话呢，问问这个医生，问问这个护士，来解决自己的一些困扰。那么同时在养老产业方面呢，我们也要加强这种医养结合的这种脚步啊，这是关于需求的一端。但是我们在讲现在呢，我们有事儿可以遇到问题啊，打电话问一问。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解决的就是问谁的问题。我们都知道12315的这个市场监督的这个热线呢，到2020年底的时候呢，它要进行统一的一个规划的一个完成。那一方面呢，是加强了这种举报啊和反映问题的一个途径。那么第二呢，我们也是希望和建议12315呢能够强化它的功能，比如说后台通过大数据的匹配，能够给中老年人提供更多的关于咨询方面的服务。比如说老年人遇到了一家公司，遇到了一个产品不明白的时候，拿起电话拨打12315，我可以问一问这家公司是不是生产保健品的，这家公司的这个产品是不是一个正规的产品，它有没有疗效等等等等。所以我想啊，一方面老年人自己要给自己时刻提醒，子女也要经常打个电话问候一下，再有就是社会层面，我们要对老年人啊加强防护，加强保护。好，感谢白宇。来说另外一件荒唐事儿。日前啊，一辆满载井盖的半挂车在路上发生了侧翻，车上的井盖被附近的村民搬走。然而呢，在车主报警之后，得到警方的回复却是少量侵占构不成犯罪。10点多点，我到现场一看，我的货就基本上没有了，一车一车装的好的再拉走，我拦也拦不住。现场视频中可以看到，路边散落着一堆井盖，不少已经破碎，有几个村民正在往车上装井盖。你拿了鸡蛋了？干没有？你搁那藏着那还得了？干没有吗？不要的。谁不要？这好东西不要啊！你要卸了吧，卸了吧，别拿着走了。破损的肯定是少数，因为侧翻不是翻滚，烂的也就是一吨多，不到两吨了，好的全部被抢光了。无奈，8月2号，宋先生来到固始县东关派出所报案，但做完笔录后，他却被告知此事构不上案件。随后，8月3号上午，宋先生又重新做了笔录，但依然没有立案。他们搞不上案件，为啥搞不上案件呢？一个是他孔强他搞不上，孔强发的案件必须有物品的一个有人看护，或者有人在他的时候挡着面把人抢了，是不是啊？以活人把抢走了，那叫哄抢啊！挡着人的面，人制止不了，制止都制止不住，你把人等于抢，那叫哄抢。其实有少量的，这完成的侵占，被人家轻松拉走了。那少量的，它属于侵占，少量的侵占够不上犯。对于不予立案的解释，宋先生表示不能理解。讲不明白，我这30多吨货被人抢光了，还叫少量侵占？那什么才叫犯罪？事件被曝光后，在网络上持续发酵。8月4号凌晨，固始县公安局官方微博发布情况通报，已组织专门力量展开调查。8月4号中午12时许，固始县公安局再次发布通报称，部分井盖被追回，涉事民警已停职接受调查，将根据调查情况依法依规作出处理。宋先生称，8月4号上午，他已接到派出所通知，称可以立案。前有西瓜被偷，却要瓜农赔偿小偷医药费；后有井盖被哄抢，却被认定构不成犯罪。那两件事的处理结果也是非常的相似，都是涉事民警被停职。好，下面我们继续连线白宇，从不予立案到立案调查，从市局督办到停职调查，几次的转变反映出了什么问题？白宇。
首先我们说啊，这个当有问题啊，老百姓打电话报警的时候，那么民警的依法处警，及时的处理案件啊，是对我们公民的生命财产安全的一个最大的保护，也是对于案件不会进一步的持续恶化发展的一个有效的阻止。但是在这样的两起案件当中啊，其实公众呢是提出了不少的质疑，比如说民警的执法是不是妥当啊，这样的处理是不是合法呀，等等等等。那么很欣慰，我们也看到啊，在民警的处罚的过程当中啊，处警的过程当中被质疑之后，那么相应的公安的主管部门也是重新对案件进行了这种督查督办，进行了调整。但是同时呢，其实我们还在思考另外的一个问题，就是当案件发生的时候我们能不能够在公众关注之前，在公众关注之前我们的这种依法调查的这种步伐能够走得快一些，不要等到公众关注之后我们才来进行重新的梳理和调查。第二呢，我们能不能够不需要后续的这些工作，在第一次处警的过程当中就能够做到依法办案，不让公众有质疑。好，再次感谢白宇。在这里呢，我们也征集一下，如果您有好的新线索，可以通过屏幕下方的电子邮箱联系我们。同时也欢迎大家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我们的节目。都说啊，盛世兴收藏，近很多年了，国内的这个收藏热一直是持续的在高涨。然而呢，收藏者们热情高涨当中，却让一些骗子嗅到了可以骗的机会。家住湖北省武汉市的王先生平日里喜欢收藏，一有时间他就会去收藏品市场淘宝贝，时间长了，自己的积蓄都放在了收藏品上。前段时间王先生的父亲生病了，他想通过卖掉收藏品换钱给父亲治病。因为家庭情况，现在父亲生病用了很多钱，然后呢就是说想把它卖掉，就在百度上搜了一下，搜一下之后就点进去把那个电话号码留了一下。王先生在网络上留下了自己的电话和自己当时花10000元买的第三套人民币纪念册的相关描述，很快就有客服人员联系到了王先生。客服人员称，有位买家看上了王先生的藏品，通过鉴定专家的评估价值100万，希望王先生可以去他们公司进行详谈。他就跟我出了一个价，就是说这个有一个卖家的话，他就出150到180万。听到这个价格，王先生感到非常惊喜，很快就来到了这家公司。这家公司的业务人员告知王先生，他手中的这个收藏品价值非常高，公司可以通过拍卖的方式帮助王先生卖出一个好价格，公司只收取卖出价格的10%作为佣金。王先生看到这家公司有正规的营业执照，而且规模也很大，就放心的签了合同，还交了10000元的服务费。业务员说，这10000元是不展的钱，把藏品包装得更高端一些，可以帮王先生卖个好价钱。签了合同后，王先生在家等了1个月，在这期间王先生还收到了客服发给他的收藏品在国内外展览拍卖的相关视频和照片，可是收藏品却迟迟没有被卖出。这时王先生收到了客服人员的电话，称收藏品流拍了，需要花12000元做一个鉴定证书，然后再帮助王先生寻找卖家。可是王先生的第三套人民币纪念册是在银行购买的，而且有鉴定证书，为什么还需要鉴定？这时王先生意识到自己可能被骗了，于是便报了警。就接到报警之后，我们民警肯定是先了解，先跟被害人了解详细情况，然后在这个了解情况的过程中，我们发现这个公司有一定的问题，他这个藏品并不是说特别珍贵的那种东西，但是这个到了这个公司说他这个藏品值好几十万，好几百万。杨警官说，当时他们在对这家收藏品公司进行调查的时候，辖区内陆陆续续又接到了几起关于这类情况的警情，而且共涉及4家收藏品公司，案情也变得复杂起来。于是他们将这一情况反映给了武汉市公安局硚口分局刑侦大队，请他们协助调查。他的一些行为具有很强的迷惑性，因为他有正规的营业执照，跟受害者双方签订的合同也是都是相当的正规，上面都有细致的条款。但是随着我们对案件的进一步的侦查，然后问题也渐渐的浮出了水面，感觉到这个就是一起可能是涉及到诈骗的一起刑事案件。警方通过对案情的分析研判，逐步发现了一个以拍卖收藏名义实施诈骗的犯罪团伙。
2018年以来，该犯罪团伙成立4家艺术品有限公司，网上高价发布收藏品拍卖信息，引诱受害人上门签订虚假委托合同，并以藏品流拍为由，从中骗取鉴定、展销、拍卖等高额服务费。公司中所谓的鉴定师根本没有鉴定资质，文化程度是从小学到初中不等，有的甚至还有犯罪前科。他们公司有一个自己事先准备好的一个收藏品图册，当受害者把自己的收藏品带过来的时候，他们会在图册翻出来给受害者看，找一个跟受害者带过来的藏品类似的一个瓷器或者是文玩，然后会告知受害者之前在哪里拍了有多少多少钱，然后呢会暗示受害者，你带来的这种收藏品啊，品相比那个之前拍卖了几百万的那个收藏品要好得多，让受害者错误地产生了对自己收藏品的价格的这种误差。吴警官告诉记者，该团伙对受害人称他们的藏品会被带到国内外进行展销和拍卖，可是警方发现这几家公司并没有拍卖资质，而且从公司成立至今也没有一件收藏品被卖掉过。那么为什么这些受害人会收到自己的收藏品在国内外展览拍卖的视频照片呢？他们通过一种虚构、一种虚假的一种拍卖现场，比如说在某个酒店啊，租下某个酒店的一个包间，然后邀请一些外国人，再邀请一些内部的一些员工、客串演员，啊，把受害者的一些收藏品，啊，陈列在桌面上，啊，然后呢，有专门的所谓的摄影师进行拍照，好像就像虚构这样一个假的一种场景，让受害者认为啊，自己的藏品已经到了正规的拍卖现场去了，其实是一切都是他们啊自己虚构的一种场景。经过周密的侦查，警方已经掌握了该团伙涉嫌诈骗的证据，并且制定了详细的抓捕计划，决定对犯罪嫌疑人进行抓捕。2019年6月3号上午，硚口分局组织200余名警力，兵分4路，同步出击，对这4家收藏品有限公司快速查处，一举抓获涉嫌诈骗犯罪团伙成员80余人，涉案金额超过1000万元。目前，该案件正在进一步深挖当中。每年的7、8月份都是儿童交通安全需要我们非常重视的一个重要时期。那无视信号灯还有乱穿马路，家长疏忽监管是造成此类事故高发的重要原因。日前，陕西韩城的一名女孩和家长一起过马路时，突然冲向车流追逐自己的玩具球。我发现小女孩的时候，对向车道已经绿灯，车辆已经准备启动了，民警立刻冲上前去抱起孩子，避免了悲剧的发生。事发重庆，前些天一名男孩跑跳着过马路，在斑马线上被车撞到。经调查，受伤男孩属于学龄前儿童，过马路时并无家长陪同，驾驶员经过人行横道时并未礼让行人，导致男孩被撞，造成其软组织受伤，负事故全部责任。近日，江苏南通川江镇发生了一起交通事故，一辆电动自行车将一个斜穿马路的孩子撞倒在地。事故发生后，电动自行车驾驶人还说了被撞倒的孩子几句，之后逃离现场。他可能是跑得有点快，他车子开得有点快，他不小心要撞他，撞他那个车主转头就走了。他小孩就说小孩过马路的时候我乱跑干嘛。所幸警方通过调取事发监控，很快就找到了肇事驾驶员。前不久，河北唐山发生了一起半挂车与行人相撞的交通事故。事故发生前，女孩从她母亲的电动车上下来，转身径直向公路对面跑去，之后被一辆半挂车撞倒。女孩被紧急送往医院，所幸并未伤及性命。事故责任由女孩的监护人和半挂车驾驶人共同承担。正值这个暑假，小学生呢也都放假在家，在与孩子一同外出的时候，一定起到监护好这个孩子的作用，防止呢交通事故及其他意外事故的发生。现在不少司机啊都有路怒症，遇到强行超车、胡乱变线的车辆的时候，就想给对方来点教训。然而这样赌气的结果，很可能就是两败俱伤。前些天，广西南宁交警接到驾驶人黄先生的举报，称自己当天开车上白沙大桥的时候遇到一辆奥迪车，他不仅在自己的车子前多次蛇行走位，还时不时踩急刹车。
每当黄先生变道，前方的这辆奥迪车都会随之变换车道，挡在黄先生的车子前。记者数了数，这种情况最少出现了七次。回想起事情的起因，黄先生表示，对方可能是在斗气。我就怀疑一下，那个我可能在那个交易路口等红绿灯，准备上桥的时候，可能他是在我左边过红绿灯上桥之后，那里不是才有两个车道嘛？可能他在上桥。上不了桥了，可能就是气这点，然后就开始别我的车。随后警方找到了奥迪车驾驶人罗某，经过教育，罗某对自己别车的行为感到十分后悔，向黄先生表示了歉意，并接受罚款150元的处罚。这是前段时间一辆小型面包车行车记录仪记录的画面。事情发生在京沪高速河北段，这辆面包车因为和前方的一辆轿车斗气，一直在高速路上追赶轿车。这是个年轻人开的，一个劲儿超车，看见没有？下来我开，没超过。此时，车内其他乘客不但没有加以制止，还互相起哄，说换人开车必定能超过那辆轿车。结果意外发生了，小型面包车直接追尾了一辆因故障停在高速路中间的大货车，面包车受损严重，车内四人不同程度受伤。有几个人？三个，这三个受伤了。三个是吧？我不敢动，他们咬我看看。啊，别动，别动，别动。由于小型面包车驾驶人未按规定与前车保持安全车距，货车驾驶人存在未按规定设置警告标志的行为，警方依法认定双方驾驶人负事故的同等责任。同样是因为开车斗气，驾驶人吴某可给自己惹来了大麻烦。事发当天下午，吴某驾驶车辆在大广高速江西赣州段正常行驶，遇到前方一辆客车变道，对他的行车造成了一定干扰，于是他立即加速超越前方客车，然后在客车前面急刹车，导致客车及后方车辆刹车不及，发生四车相撞事故，其中一辆还是运输天然气的危险品车，而此时客车上载有30余名乘客，其中25名是少年儿童。目前吴某因涉嫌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被批准逮捕。除了开斗气车，还有司机争道抢行，这也是引发交通事故的重要隐患。7月24号，江西玉山县某路口交汇处，一辆白色轿车在正常行驶，一辆蓝色轿车从白色轿车右侧路口驶入机动车道，蓝色轿车驾驶人与白色轿车争抢同一车道发生了碰撞。由于蓝色轿车驾驶人强行变更车道，将对这次事故负全责，并受到相应处罚。这辆小型轿车的机动车驾驶员将面临罚款100元、记3分的处罚。同样是因为开车抢行，近日安徽马鞍山某路口，一辆红色小轿车在直行车道左拐，与对向一辆右拐弯车辆抢行发生碰撞，右拐车冲撞到隔离石墩，撞倒一辆正在路口等候红灯的电动自行车。交警在此提醒广大驾驶人，争道抢行极易引发交通事故，尤其是在通过路口的时候，一定要做到减速慢行，文明礼让。热线十二直播继续。日前，北京常春藤医学高端人才联盟无痛分娩专家团来到了陕西省西安开展技术指导工作。本次活动是常春藤联盟普及无痛分娩、助力健康中国基层型项目的第11站。活动现场，北京大学第一医院相关专家围绕促进无痛分娩主题，就基层医院如何建立分娩镇痛服务体系等热点话题进行了学术探讨和交流。北京常春藤医学高端人才联盟在2018年启动了普及无痛分娩、助力健康中国、促进自然分娩推广计划，总目标是创造促进自然分娩的社会环境和理念，推广促进自然分娩的适宜助产技术和规范的健康教育内容和方法，降低不必要的剖宫产以及孕产妇和新生儿死亡率。普及分娩镇痛，其实呢，首先是一个理念，这个技术呢不是很难。通过我们联盟，通过我们专家组，包括当地医院的医务人员的院领导的一个支持，把这项技术呢，让它越来越多的得到普及，让我们的老百姓更多的受益。近日，江苏南通的一名六旬老人来到银行，要求转账45万元。而跟随他一起来的，竟然还有一名神秘的特派员。银行工作人员发现，陪同老人的女子在转账时一直在打电话，且神情紧张，于是赶忙上前了解情况。
问那个老太嘛，说你认不认识这个女子，然后她当时说认识，后来在我们那个大堂经理跟那个保安再三的那个就是询问一下，说是那个是北京派过来的。原来老人和这名女子相识是源于几天前她接到的一个电话，她说那个她前两天接到那个电话，说她那个信息被暴露了，得把她的钱赶紧转移到安全账户上，然后老太一听的话就觉得比较慌张嘛，后来说北京有个特派员会过来，特派员就是那个陪同女子，然后这个陪同女子居然还有一个特派证，然后那个老太一看就相信了嘛。随后当地反电信诈骗中心立即实施紧急止付，最终挽回了45万元。这时老人这才意识到自己遭遇了电信诈骗，陪同的那个女子带他去各家银行进行转账，然后我们这边是第三家银行。最终派出所民警赶到后将白衣女子带走，据了解事发前两天该女子还陪同老人去了其他两家银行转账，已经共计转账98万元，目前案件还在进一步调查中。近日湖南张家界永定公安分局根据群众的举报，将一名潜逃34年背负3条人命的犯罪嫌疑人抓获。7月29号凌晨，湖南张家界永定区一家果园的员工在巡查时，发现一名男子躲藏在果园内。随后，果园员工在园内一隐蔽处找到了一个新搭建的小窝棚，发现该男子正在窝棚内休息。工作人员发现，这名男子不愿意与他人交流，并且神情闪烁，十分可疑。但是我就跟警都讲，干完了必须要报警，不报警的话。辖区民警接到果园负责人报警后，立即出动警力上山搜寻，最终在一处隐秘的树丛中找到了这名形迹可疑的男子。这名男子叫张某毛，今年64岁。在民警询问的过程中，张某毛总是闪烁其词。在民警的反复盘问下，张某毛终于交代了自己与34年前贵州铜仁的一起命案有关。他是不断地说跟自己的老婆有这个有纠纷啊什么不好之类的，然后他就自己承认在贵州铜仁杀了3个人，然后的话我们就联系他们当地辖区派出所，就首先询问这个85年左右了有这个杀人案子没有，最终那边派出所传过来消息，85年左右的时候确实杀死了3个人。据张某毛交代，1985年12月的一天夜晚，他因与妻子感情不和发生争吵，用斧头将妻子砍死后，又残忍地将妻子的弟弟妹妹杀害。作案后，张某毛一直在潜逃，在全国各地打零工，过着惶惶不可终日的生活。直到近日，他躲进果园里，被工作人员发现并举报。为了奖励果园员工协助公安机关抓获逃犯，日前张家界市永定区委政法委将10000元奖金兑付到了举报人手中。目前张家界警方已将犯罪嫌疑人张某毛移交给了贵州铜仁公安机关，当地警方将对该案进行进一步侦查办理。最近在上海，一名外卖打扮的男子进入某公司的大厅，看起来好像是给别人送餐，可是他的餐盒里边装的并不是食物，而是偷来的赃物。监控画面显示，犯罪嫌疑人周某身穿防晒衣，头戴头盔，手提某外卖平台送餐盒，佯装成外卖员走进公司大厅。进入办公室后，他看到桌上一部手机正在充电，走了一圈确认四周没人后，赶紧将手机放入外卖盒里。随后他又顺走了一个女士包，包内有2000多元现金。这期间他携带赃物与多名公司员工擦肩而过，但始终没被发现。手提着外卖盒和外卖箱子的，人家对他就没有了戒备心理。尝到甜头的周某屡试不爽，又以相同的方法在嘉定区连续疯狂作案7起。为了躲避警方，每次作案后他快速销赃，又将自己全副武装躲避监控。最终警方根据周某的行动轨迹将其抓获，目前周某已被警方刑事拘留。日前广西某高速公路2汽车追尾，2人被困，消防队员展开紧急营救。